是涵。今天我们要玩一个游戏，只能输的石头剪刀布。每个人有0.5秒的反应时间，谁输了就挨打。这个作为惩罚。来，我们开始吧。青鸟，你说好了。王者。王者。你是青铜。哼，来吧，你要记住我对你的好。有青鸟。哎。我是一只鱼鱼。胖头鱼。石头，你先出的。等一下吧。三甲步哎，我好像，哎，你怎么那么快？对啊，我好像，三甲步，哎呀，我好像，我好像找到了规律。不，你要是想不出来就跟我出一样，是不是？我已经掌握了游戏的真谛，你永远无法打败一个王者。现在剪刀布。我输了，对啊，我出剪刀你出布，我输了。你还想骗我？三甲步，这输还赢了？当然是你赢了。我出剪刀你出石头，你干嘛打我？我赢了呀！啊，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，来吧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石头剪刀布。嗯。哇，打吧。你又赢我了。谁让你打脸了？头这边吗？还是？打脸就有那种打击感，你知道吗？没有疼。疼吧？你打我多疼的。石头剪刀布。哎呀。你又赢了我。这么轻，哎呦喂！这不是疼你吗？石头剪刀布。出来！你反应真快呀，小宋。石头剪刀。哎呀，你就赢了。石头剪刀布，不行，慢的一起出的，我应该要慢一点。不是，那你输了呀，我也都和你一起出的，但我还是能赢。快点，我头发，你看被你打的，炸毛。你看我都被你打。金毛狮王，我头发要是黄色的话，金毛狮王。那你不就跟我一个姓了吗？那我是你爸爸还是？你姓金吗？金毛狮王叫谢逊。这样吗？我以为你姓金，我一下想，你怎么说姓金了？我姓金吧，叫金富贵好了，听着就很有钱。好喽，这期视频我们就做到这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你们可以跟你的好朋友、好闺蜜、好兄弟、好基友们一起玩这个游戏，来打发时间。希望你们可以找个扛揍一点的。希望你们能找到这个游戏的。真的，拜拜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石头剪刀布，哎呀，你赢嘞，蛋黄。